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吃货八姐，今天的美食地图之旅又开始了。今天说一说4个就在我们身边的非遗美食，背后有一段怎样的历史故事？你是否了解呢？其实有不少文化遗产常伴我们身边，只是大家未曾留意。烧饼、豆瓣酱、龙须面，这些平常的食物，相信大家都再熟悉不过了。这些入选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的美食，你是否品尝过？它们背后有着怎样的历史故事呢？下面就为您揭秘美食背后的历史传说。南翔小笼馒头原是大肉馒头。南翔小笼馒头是1871年南翔镇的黄明贤创制的，距今已有143年历史，入选第4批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。据了解，南翔小笼馒头原名南翔大肉馒头，以皮薄、馅大、汁多、味鲜、形美著称。据嘉定县续志载，馒头有锦叫、松叫两种，锦叫以清水和面为之，皮薄馅多，南翔制者最著，他出多仿之，号为祥氏。据了解，清朝同治10年，黄明贤对大肉馒头进行改良，采取重馅薄皮、以大改小的方法，并且用不发酵的精面粉为皮，馅料用的猪腿、精肉都是用手工剁成的，肉馅里还加上肉皮冻。肉皮冻的制作也很独特，不用味精，而用隔年老母鸡炖汤把肉皮煮化成冻，拌入肉馅，馅里撒入少量盐稀的芝麻，加入蟹粉或虾仁或春笋。小笼包上笼蒸时严格控温，压力和火候根据温度调整3到10层的笼屉高度，旺火沸水蒸5分钟，出笼时呈半透明状。戳破面皮，蘸上香醋，就着姜丝，咬一口南翔小笼，其肉馅里鲜美的汤汁，令人感觉鱼香在口，回味无穷。作家梁秋实曾在《雅舍谈吃》一书里写道：捉住小笼包的皱褶处猛然提起，轻轻咬破小笼包皮，把其中的汤汁吸引下肚，而吃的乐趣就在那一提一吸之间。周村烧饼堪称饼中一绝。周村烧饼至今已有1800余年的历史。据《资治通鉴》记载，汉恒帝延熙3年，就有贩糊饼者流落山东境内，世代相传，风靡各郡县。糊饼就是芝麻烧饼，在口手相传的过程中，品种逐渐多起来。清朝末期，周村出现烧饼作坊，几经改进，才使真正意义的周村烧饼脱颖而出。据了解，周村烧饼有着薄、香、酥、脆的特色，堪称饼中一绝。有人形容道：形似满月，薄如秋叶，落地珠散玉碎，入口回味无穷。周村烧饼制作技艺入选第2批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。龙须面曾令皇帝胃口大开。龙须面至今已有300多年的历史，是我国北方传统风味沿袭面点品种之一。农历2月初2龙抬头，有吃龙须面的习俗。相传明代御膳房里有位厨师，做了一种细如发丝的面条，令皇帝胃口大开，边品尝边赞赏，龙颜大悦。可能因为这种拉面细如发丝，犹如交织在一起的龙须，故名龙须面。龙须面的制作技艺可不简单，但是把每根面都拉得细如发丝，就需要深厚的功力。龙须面制作技艺入选第2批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。由于龙须面面条较细，不宜在汤中待太久，所以龙须面在做的时候，掌握面条入水的时间非常重要，而且吃也要趁热吃，不然面在汤里时间久了就太软了，失去了口感。烤鸭最早或为烧鸭，烤鸭技艺历史悠久。据了解，元朝天历年间的御医呼思慧所著《隐山正要》中有烧鸭子的记载。烧鸭子就是叉烧鸭，算是最早的一种烤鸭。而北京烤鸭相传始于明朝，朱元璋建都于南京后，明宫御厨便取用南京肥厚多肉的胡鸭制作菜肴。为了增加这道菜的风味，采用炭火烘烤，使鸭子吃口酥香，肥而不腻。公元15世纪初，明代迁都于北京，烤鸭技术也带到北京，并被进一步发展。不过，关于烤鸭的起源，到现在也没有一个定论，传说的版本各不相同。杭州版相传烤鸭起源于元代杭州，因为这将是著名的水乡，盛产鸭子，以火制之，变成制鸭。济南版相传济南人爱吃烤鸭，后随着与北京联系的加强，将烤鸭也带到北京。开封版相传汴京烤鸭是中国烤鸭的鼻祖。2008年，
全聚德挂炉烤鸭技艺，便宜坊焖炉烤鸭技艺入选第2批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。豆瓣堪称川菜灵魂，豆瓣又称豆瓣酱，是川味食谱中常用的调味佳品，堪称川菜灵魂。其制作技艺入选第2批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。相传明末清初，福建汀州府永定县孝感乡翠响村人陈义先迁入四川郫县，子孙繁衍，久居其地。清朝康熙27年，人民生活水平较低，主要以咸菜、盐渍辣椒，俗称辣子豆瓣佐餐，而陈家开设了作坊，制作精匀酱油、盐渍辣椒等调料为生。清朝咸丰3年，陈氏后人陈守信号以谦，又号光谦，发现盐渍辣椒易出水，不宜保存，于是，在祖辈的基础上，潜心研究数年，先以豌豆加入盐渍辣椒吸水，效果不佳，再换蚕豆瓣，依然不佳，又借鉴豆腐乳发酵之法，加入面粉、蚕豆瓣一起发酵，其为鲜辣爽口，回味悠长，郫县豆瓣就此诞生。今天的美食地图之旅就到这里了，再见，拜拜。